呀？哎，你别别别，王爷，我真受不起。不是，你忘了你过去怎么叫我的了？啊？我过去叫你什么？那年秋天，观音庙外。乱七八糟的，我本来不想让你叫我这个名字的。哦，对哦，你现在是王爷了。我记得那个时候你娘亲去世，你每逢初五都会来庙里哭。嗯，后来你就没有再来过了。我以为是你长大了不哭了，所以就不会再来了。我本来想找你的，但是被皇后接到宫里了，没法出来。后来我去了观音庙，就找不到你们了。那你怎么不告诉我啊？我本来想等我扬眉吐气，等你对我刮目相看的那一天，我再告诉你的。谁知，你却对我避讳了起来。那谁叫你不早点告诉我你就是俊儿啊？哎呀，我就说嘛，我何德何能啊，能得到一个王爷的抬爱？那我以后，还是叫你九儿吧。好啊，那我就要继续叫你俊。啊，有人的时候，我还是叫你王爷吧。好，听你的。走吧。